在爱的世界，你好像还没弄懂，所以在花花世界应该把真心清空，游走于谎言之中构建起来的朦胧，却像是美的不可方物，含略的风度。当眼神开始放出冷漠，略显无辜，言不由衷，在乎伤得体无完肤，选择放着全部走不出的迷糊。对不起，是我作茧自缚。